我在花海区的第二排，蓝天白云的哦。好，要离开花海区了，现在要前往另外一个景区。刚刚走斜斜的爬坡还蛮喘的，云雾缭绕，高海拔的好地方。一般你跟团，他只会载你在，载你到这个武林农场的游客中心，放你在那边南谷花海区拍照，还有国民宾馆，根本不会带你来露营区。车极多，来了，这就是露营区的落羽松。来露营野餐，感觉真的是不错。超美的，这是水杉吧？应该是水杉。其实落羽松也是杉木啊，它应该叫落羽杉才对，只是大家都叫它落羽松。一个斜坡。